大家好，今天来到了我们的库拉索芦荟种植基地。这个芦荟呢能长到很大，是可以吃的。我们取一个叶片尝一尝它的味道。从根部挖一个小口，取一个芦荟大叶片，把这个白头切掉，削掉两边的边刺。果肉很肥厚哈。扒掉芦荟的外皮，削性很严，拉丝。芦荟的精华都在这里面了。哇塞，晶莹透亮的。它也不苦，没有任何味道，像吃果冻，有点秋秋弹弹的，像吃水果一样，汁水特别多，特别解渴。库拉索芦荟。